优跟时尚的关系哦，它跟台湾好基金会的关系哦，真的是非比寻常的。那个像今天刚刚因为之前已经有媒体在采访嘛，就问说，他说你们是为什么会在池上云脚？为什么选择这次云脚？我说来池上怎么可能不云脚？虽然玉萍说，你们可不可以云脚？我们就马上一口答应。其实我们认识池上是透过云脚认识的。我们第一次云脚，我们就是从那个，我每次都是绕东部嘛，所以走着就走到池上了。然后呢，根本一个人都不认识，对不对？尤其是第一次云脚的时候，可你发现住不要钱，吃不要钱。然后呢，就会开始送你一些东西。我说怎么有一个乡村的人，怎么那么照顾这些，照顾我们呐、真的是这样，因为他们不是庙哦，是民宿不要钱的哦。他们就是可不可以来住我们这里？可不可以来住我们这里？我们才发现说，原来这里的人的那种热情，就他们对人的热情，因为他们就知道你要走过来，然后呢，知道就说你要来这里表演，然后一演出就是满满的人这样，然后就开始呢。板豆什么呢？把所有的米做成各式各样的点心，就在那个舞台边上就统统摆出来了。然后呢，我们就说，我们当然还会继续云脚嘛，一直走回去到台北绕一圈，然后就一听说我们在路上一边演还要募款，马上那个冠军米的那个邱先生就给你2吨米带着，在路上去卖，去义卖这样，就是说。怎么真的是连吃连喝还带着走这样子？所以其实池上跟我们的关系非比寻常，而且不止一次，每一次都是这样。我就想问，怎么会台湾有一个乡村，你走到这个地方可以受到这个当地的人有这么热情的照顾，而且是还一直延续下去，然后才知道就说，感觉到就说。这里的人，因为真的是种水稻的或者种稻米的关系，我觉得人跟土地的关系的亲切，和人在乎，就是说在乎，就是这个米是我们生活里面最根本的一件事。当你在乎的是土地，你在乎的是生命里面最重要的这个最原质的事情的时候，那个人的人心就一直还是在那个人与人之间最亲切的这个部分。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因为池上是一个稻米之乡。然后呢，稻米跟我们息息相关，而让人与人之间就从稻米开始，活在那个最原始的这个之间的互动和之间的相互支持的关系。所以这也是当我们知道，就说在池上会有一个艺术节，会有一个在稻田当中的演出。你知道，从第一届跟我们联络的时候呢，其实那时候我们就是因为在国外表演，所以到了3年前那个时候呢，不行了，一定再不来不行了，一定要来这样，因为我们知道，因为那时候一开始严先生跟我们联络最早的时候，他就知道说优是非常适合在户外表演的，尤其是在大自然里面，因为我们的团员都是在大自然里面长出来的。那时候我们就觉得说，哇，到了这个池上的演出，而且呢，那一年我们在云脚台湾50天，那个团队就从那个地方拉到池上来演出这样子，然后就发现，天哪，这个真的就是这样，竟然塞了满满的人，那个稻田里面的人就是挤着，他们看不到，然后就是一直要这样子看，然后就使得这个池上的这个音乐节的这个活动，好像就突然之间就整个拉开，因为那一年是有朋友们他们直接从香港说什么你们在池上稻田里面演，就全部都飞过来这样，所以其实这些事情使得这个稻田本身，它成为一个就像刚。柯先提到，就说为什么那个《唱》杂志要把整个池上在稻田里面这样云门的演出登在了世界的这个重要的这么重要的杂志上面，因为这就是人们在寻找的那个真正的剧场。你说，当我们没有这样子的环境，我们必须在一个城市里面干一个剧场，我们必须在人为的空间里面去塑造这个人的这个气氛。可是你想想看，你再怎么做，你怎么能够比得上这个大自然？你再怎么做，你怎么可能让这个天空出现的美，在那个画布上面去，在那个灯光里面打出来呢？不可能。所以这就是人们真正要去寻找的那个剧场，它的天然性和它的那个舞台。你说这个大地的舞台，那背后望去的那一片，其实昨天呢，其实今天他还是会拍，就是那个齐柏林导演，一听说我们要在这边演，然后他就立刻就决定来空拍。昨天晚上就把他空拍的照片给我们看，那个影片嘛，然后我们也没看过那么好看的景象。真是太好看了，因为你说我们的眼睛也就只能够看到这个水平面，它从上面一拍下来，到它顺着那个稻浪，
顺着那个道浪那个风，就一口气拍到了那个舞台边，照到了那个舞者的旋转，然后照到观众席这样的冲上去。你看他看到了那个连那个水沟里面那个水稻米的晃动都可以看得见，然后这样子唰，然后一拉起来，那么美丽的地方，那么美丽的一个舞台，到哪里去找？真的就是一定是最好的地方嘛？我说这个台湾好太厉害了，这就是台湾好。台湾好在哪里？就怎么样把这些好，把大家的力量抓起来，你知道，把这些力量能够整合起来，让这个台湾的好被世界看见。所以其实真的，我们要跟时尚的人一鞠躬，要跟台湾好的鞠躬。当然，因为也非常的荣幸，就是已经第2度被邀请到这里了。显然呢，我们有一点点台湾好这样。所以我想说，把这些力量加起来的时候呢，让台湾的好被看见，和让台湾的好被保留、被流传，就像刚刚董事长也说，我们都将是必须要一代一代要退休的。可是呢，这个力量的整合和这个力量的它如何去做到的这个过程，尤其是最难的一关，就是跟乡民之间的沟通。你知道，很多艺术家都很想做这样的事情，可是呢，乡民们他们可能有他们自己成长过程中对于这些土地或者是环境，甚至于自己做生意上的一些角度，这个沟通要突破这个关口，稻子就还没长好，你就把它砍掉了，因为舞台要大，就要牺牲掉这些事情，怎么办呢？那当眼光放远，当眼光放大，乡民们就会点头。所以你看这些事情的过程当中，要这些沟通的过程有很难的过程，那尤其是甚至于这些产品的这些包装和产品的如何去做，可能就真的有一些他们传统的方法，要如何让这个传统的方法透过一个新的一个角度，让它可以被世界看见。他说啊，我那酒后啊，你为什么要叫我再这样那样这样子？所以你看很多事情最困难的就是这一关。那其实我们来已经在捡现成了，那但是终归呢，这样的一个合作，这个3方的合作，让这件事情成为真的世界一流，真的成为世界一流，而且代代相传。那我觉得时尚现在的这个成绩，我们真的要说它的一个成果，在台湾我们觉得是一个整体的这个创作下来，尤其是这个艺术节已经吸引到，你们知道我们的票在开卖的当天全部卖光，4000多张票，2场演出1天之内全部卖光。这个你到哪？那国家队也没有这个成绩啊！你讲国家队也没有，你说有多少团体4000多张票在1天之内，上网怎么上去就买不到了这样。所以现在有很多，昨天有一些朋友，我们在那个阿婆的那个店，那个婆婆的店遇到他们，刘老师，我们都买不到票了，可是我们已经到这边了，我们就昨天就挤在旁边去偷看那个彩排，他们又不是乡民这样子，然后就说可不可以照个相？你看他们还是来了，可是看不到，但是他们就知道一定会有这个活动，然后他们就只好至少他说我们还是看到了那个好精彩的那个说远远的望到还是已经满足，所以其实这个声音已经传出去。你知道，包括售票的状况，这个售票的一定有乡民买。我还遇到昨天刚好有个我们一个在这里做豆腐的一个朋友，一听说我素食，就说不是这个豆腐这个吃素的这个蛋白质需要这个豆腐，马上他就晚上做个豆腐大餐。我说你看哇，我就说就让你觉得不想回去这样子。然后呢，说着你看。他妈妈，因为他们其实是当地的，可是他妈妈就不住在这里，就他妈妈就赶快帮他妈妈买了票，你看就赶回来看戏。所以其实这些票有些是乡民把他的亲朋好友赶快买下去的。你看乡民们愿意买票来看戏，然后呢，当然还有我们台湾各地的，甚至国外赶过来的朋友们，就瞬间把票抢光。这个真的让我们全世界各地遇到的第一次，唯一的这个1天之内4000多张票可以瞬间消失的地方这样。所以一直说，它已经产生了这个艺术节的重要性，它已经成为一个可以变成一个家喻户晓，已经可以打出去的声音了。那我觉得这个事情要怎么去维持？刚乡长提到，我们增加乡民之间，我们维持自己的本来的这个本质，但是呢，我们把服务做好，然后我们让这个艺术节成为跟这个乡民之间的合作，让它能够真的这个是世界一流的艺术节。
我看再过个几年，可能不止一个团体表演了，可能是连续1个月的事情了，这样子，可能就会有怎么样，就真的就是它已经变成一个没办法，因为太多观众要看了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搞不好那个火车要这个普悠玛要变成什么加开好几班之类的，那真的就像我们当年去到的亚维农艺术节。你知道，我们当年到国外，到下一波艺术节，我们在世界各地，我们去到的这些艺术节，它会从这个稻田，搞不好还有远远的，还有某一个地方，还有一个小剧场型的稻田，田中的演出，哪里还有一个什么样的演出，一个街头的演出，它就真的成为一个这个池上的这个艺术节，这个池上的另外一个世界的亚维农一样。那我们相信，它已经出现了这个可能性，它即将成为这个世界第一的这个艺术节。那。这一次呢，幼儿神鼓，我们在这个云讲的过程，那么我们也一样的，我们就走了这个整个的台东，到今天中午会直接走到舞台，而且我们这次还是因为排练持续，我们连我们的学生、我们的新团员通通都出笼这样，所以就几乎全整个台北的，因为我们现在也有高中部的学生，我们也有新的在金蛙什么的成立的一些新的金石优人，然后呢，当然我们的这个职业的这个山上优人在那个池上的这个现场正在还在那边彩排，那所以我们整个优人等于是上百人全部出动。那当然也加上我们还有一些我们的朋友们来跟着云脚，那我们也发现有很多当地的朋友们也跟着这个云脚走过来，所以这个感觉上真的你就把整个事情动起来。那尤其是昨天我们看到现场的彩排，真的就是一句话，就是美。那我们讲那句话，台湾真的好美，台湾真的好美。那这个美，那看到团员们在昨天演完的时候，我才发现乡长带了那个跟天下合作的那个一个论坛的一个整个的大陆团一起过来，就是看了我们的这个演出的现场，一完了就出来说：“刘老师，我们在桂林的时候有哪里？那你可不可以也到我们？”我就发现说，哇！真的，这些美丽的这些地方，让他们也感受到，就是说，其实让他们的家乡也更美丽。我想，当然，每一个美丽的环境，它都具足了这样的条件。可是，我们如何能够互相的配合，而让每一个美丽的地方都能够具足了人文的特质，让当地的这些真的让这些产业进去了我们跟文化跟艺术的交流，然后让这些美丽的这些环境也成为一个美丽的一个人们心中可以留给子孙的印象。那我想，池上会成为这个世界第一的这个榜样。那非常非常高兴，也谢谢大家。那待会儿就跟你们讲不管风雨如何，这就是大自然。我们尊重大自然，我们也赞叹大自然。就像记得我一出来说，哇，下雨了，太好了，走路怎么能够不遇到下雨呢？所以这个天气想给我们的这个力量，就像这个稻米，在这个稻米也在这样的气候当中，它才能够长得这样茁壮。人就在这样的力量当中茁壮。所以，这个接受所有大自然给全部的力量，你不管在哪一个位置，不管在哪一个状态，那你就会发现这一代一代下去的人，他就在这里面成长跟茁壮，那个力量就会出来。那尤其是我们的下一代，就像这个云脚，让他了解稻米长成的。他们昨天去经过那个有机米的稻田，他们就说：为什么有机米长得比较小呢？当然啦，它的肥料没有过分的肥料啊，你知道，就他知道说其实不是表面的好就一定好，是那个内在的好，你知道，就这些事情要让年轻一代的了解，让他们知道。那最后还是真的谢谢大家千里迢迢到了这个地方，然后来支持这个活动，那支持我们的池上乡，支持台湾好基金会，支持幼儿神鼓，谢谢你。谢谢。